步子里面的主题。OK，看我们最开始练习的时候啊，我们两个人要冲到我们这个房间的斜角的位置。OK，这是我们的起舞位置。男生准备的时候，右脚在前；女生准备的时候，左脚在前。在这个位置开始，就像我们的独舞一样啊，我们每个人首先要找到自己的垂直点啊，集中收集以后，跟对方对视，然后我们再去准备动作。OK，我们准备在 fall 的时候做好我们的造型。看啊，one two three four，前面有一个拍子的准备时间，第二个小节的时候，and one。two 的时候上步，男生 two three and four four 的时候打开我们的手臂和邀请动作。OK，我们可以再看一次啊，我们可以看一次男生的动作。And one two three four one two three and four one two，再去牵起舞伴的手。OK，我们现在有请余光老师讲一下女生的时间和动作。好的，那我们女生的时候呢，准备的时候，我们需要让我们的主力腿放在我们的右腿上面，然后我的前腿、左腿呢，现在呈现到一个转开的一个姿态。那我转开的同时呢，我两个腿的内侧需要有一个夹紧的位置啊，因为女生你现在单独的一条腿在前的时候，从侧面看，因为我们站的是对角线。从侧面看，我个人的这个线条感是很重要的。所以从我的主力腿来说，我的主力腿的膝盖和主力腿的大腿支撑延伸到我的上身的肩胛骨跟胯骨，产生一个向下向地板不断产生的压力。完了之后呢，这个时候我的左腿会有一个在前面预备等待的姿态。所以这个时候呢，我的个人线条感，我的重量是放在右腿上，会有个呈向下。向后压住的一个状态，所以现在我的个人斜线的一个位置，斜线对拉的一个位置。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等待之后呢，左手它是 four 拍，我们女生需要在 four 上来之后 one 的时候，将我的手御前先后啊，我的右手会有个从后先提我的这胳膊肘，先收我的小臂。再将我的胳膊肘端出去，大家记住不要甩出去啊！我的这个用词很关键，我的手不是甩，甩是一个很态度。那更多的我们女生选择是要一个承接感，所以我的这个轨迹还是会有从胳膊肘到我的小臂、手腕，再到我的手指。OK，所以女生她这个后背的线条，在我给手的时候，大家可以注意看到，也要注意到是从一个。后背的一个位置连接上，刚刚我讲的是一个女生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准备形态的一个位置，大家一定要注意啊！一会儿我跟石头老师也会有这个多人的一个示范啊。那个，哦。OK，好，我们现在把最开始我和姚光老师刚才讲的动作，大家再做一次啊，我们大家看一下。OK，我们刚开始有一个拍子的准备时间啊，这个时候男生是要先去邀请到女生去共舞啊，我们女生要专注的看到男生给的信号。看啊，这个时候先有一个准备拍，男生啊，one, two, three, four, one, two, three and four, one, OK, one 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接上手了啊，and four, one，然后 two 的时候我们两个人啊，我们两个人的现在气息还在下面。我们要通过两个人的主力腿，让我们的气息和脊椎有一个共同的吸收向上。看啊，在 two 的节奏上，and two，然后 three，我们给对方推力，three and four，两个人在准备走第一步。OK，这个地方是我们的一个小提示啊，我们很多同学。
有的人他看到了这个力量，但是他不会做；有的人是看到这个力量，然后自己在摸索。我们先说出一个我们经常容易犯错误的地方啊，我们在 to 接上手了以后，看我和姚光老师是通过我们的内心，OK，我们两个人先都在地板下面，我们两个人通过两个人的呼吸的关系，一起去有一个，看啊。然后再吐气，and fall，再去走，OK，这个过程，我们很多同学们都会故意的把这一步子啊做得很故意、很生硬，就是说我们在下面，他什么都没有啊，呼吸还憋着呢，然后就会故意这样，and fall 啊，我们千万不要犯这种非常常见的错误，就是通过手的拉力而去。强行的让自己有那么一个效果，我们一定要注意啊！我和姚光老师刚才的效果是通过两个人，两个人的呼吸啊，从地板上再去延伸到我们的核心、中心和我们的脊椎，两个人的呼吸一起向上 and 下去，再去给力推上去啊！OK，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要讲一下啊，我们两个人搭持的时候，好，我们准备走，身体和脊椎要去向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我们在去的时候，呼吸和身体的感觉要向里面，我们看一下，and 去，看到了吗？这个就用上了我们最开始讲的什么？这个合力，合力是怎么样？向里面的合力，用我们的后背的肩胛骨下沉，一定不要用手啊！我们呼吸，吸气向里，看 two 的节奏，吸气向里，three 的时候呼气向外，再向里，and two，再去到达下一步。OK，其实这一步对于我们同学来讲是稍稍有一点难度的啊，因为我和姚光老师把这个最有效果的一个合力，两个人的合力传授给了你们。刚才我们石头老师讲的是一个呼吸啊，一个两个人共同连接的一个呼吸。那是我接下来需要跟大家去讲到一个女生的一个形态的一个位置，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女生在这个位置上，我们是接手完了之后，two 的时候是呼吸，呼吸的时候，我的这个脚掌的重量要从我们的后脚，右脚主力腿转移到中间的一个重量，所以说转移到中间重量，我们就要衡量了。中间重量说明两个脚都有重心，两个脚都有重心的话，接下来我的这个前面的脚尖就会由之转换到我的脚掌，推到我的脚掌，然后同时做到一个两个人向里的一个呼吸。OK，同时到向里的一个呼吸很好。然后接下来呢，还有一个点大家要注意看到啊，就是我在去做这个前面给手的 to 的时候，我的这个手是一侧身体给到石头老师的，我并不是一个正面的一个很板的一个状态去给到我的舞伴啊，我必须会有一个一侧的线条。所以说由直往下我的 to 拍的时候呢，我仍旧给到的是一个一侧先往上站。OK，那我一侧先往上站，我不能够只是停留在一侧，并没有转换，对不对？所以我接下来是一侧继续转换到正面。OK，所以我会有个从一侧上继续。OK，大家看到了，我会有个继续的转换啊，大家再看一次，一侧上继续。OK，然后接下来男士会给到我一个继续给我发挥的一个位置，这个时候呢，我不是直接在中间重心咔就走了啊，这个时候就直接整个前面一连串就垮掉了啊，所以说我要有个继续的一个感觉，那继续的感觉从哪里来呢？挺住、给住、压住，然后接下来当男士给我力量的时候，就是给我力量让我去发挥的时候，我需要去提住我的，大家可以知道。我跳舞的时候，核心可以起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位置，所以在这个位置，我既然整个核心大，现在可以看到我的核心是平面的，对不对？
我的核心现在是在平面的一个位置，我的两个人的重量，我的两个脚的重量，不是两个人啊，两个脚的重量是在中间的位置。接下来我需要继续去提我的核心，其他，对，然后其他时候我会有个什么位置，什么内容呢？我会让我的前脚会有个继续，提，哎，同时去推我的脚掌的位置。推脚掌到脚趾，并且提我的核心收回来，我的左腿，OK，对，所以说这个时候产生一个 dagger，大家再看一次啊，dagger，然后是 dagger，对，我会有个还原中间，准备预备出腿的位置，OK，好的，那这是我们女士的一个位置。好，刚才姚光老师在给我们讲女士的这个如何运用啊。好，在他讲之前呢，我们有一个同学问了，5878同学说吐气怎么讲啊？好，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吐气这个问题，我们得在有吸气的前提下，我们再去做吐气。别忘了我们在什么地方去吸气，是我们 to 的节奏。看，我们两个人还在各自的位置，并且我们的重力和我们的脊椎都在下面。然后我们男生和女生在准备走之前，都要有自己一侧身体的位置，这个是我们的准备位置。OK，我们在去的时候，我们一起吸气，让我们的气息达到一个共鸣，一起去向上。我们注意看，我和姚光老师的脊椎和手臂位置啊，看，four。One and two，OK，我们去的时候，这个位置我们通过地板一起向上了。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两个人的脊椎和我们的垂直线是在里面的，并且通过我们的手臂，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们两个人的手臂和气息是在里面。现在我们的气在上面，OK，我们在吐气的时候，一定要借用我们的主力腿还是用我们的主力腿的吐气，让我们两个人的脊椎看着啊有一个推出去的变化。four 这个位置啊，吐气。首先我们再去回顾一下啊，我们要先到达吸气以后的位置，也就是说我们和自己的舞伴已经在上面了。然后下一步的节奏 three 的时候，要把这口气吐出去，通过我们后背的肩胛骨的连接去推动对方骨盆转动，把我们的脚步收回来。